爱了寒假十几年，而他却有个白月光叫开学。寒假冷酷地看着我，要开学了。我不可置信地看着寒假，寒假却连一个眼神都没分给我。寒假走了，只留下我和那一次未动的作业。我站在原地，还是不敢相信寒假就这么走了。后来我死了，死在了熬夜补作业的那晚，死在了寒假对我说开学那天。